美国入籍证书是由美国国土安全部下属的美国移民局签发的文件，该文件证明了证书持有人通过入籍一种获得新国籍的法律程序，获得了美国公民身份。该证书是一份联邦签发的文件，所有美国联邦文件的认证都是通过位于华盛顿特区的美国国务院处理。认证过程如下：一、联系当地的美国移民局办公室，以获得证书的核证副本；二、将该核证副本送至美国国务院完成认证。若文件使用国是海牙条约成员国，国务院认证时选择 Apostille。海牙认证完成后，无需后续步骤，可直接使用。若文件使用国不是海牙条约成员国，国务院认证时选择 Authentication。国务院认证完成后，还需要继续完成后续的认证步骤。三、将经过美国国务院认证的文件送至文件使用国驻美国大使馆完成领事认证。文件认证涉及不同机构，规则各异，建议您向专业人士寻求帮助。